刚才不小心碰了键啊，也一不小心碰了键断了。那么洪国士呢，在这个大连情报处里面，他就主要把他派往台湾去工作，因为他手下有刘文典啊，他在东北这一些人呢，有一些人已经逐渐的移过去了，所以他作为中社部专门派过去的这样的一个人，我一直纳闷一件事情，就是不是纳闷两件事，先说第一件。这第一件事情为什么要派洪国士去？洪国士在里面他是属于情报网的组建掌控人员。那么这样一个人，在把他派到在台湾地区整个情报网没有建立、没有完整建立之前，把他派进去，是否合适？中社部把他派进去了以后，在那边成立的组人数虽不多，叫中共中央社会部对台情报工作组，起的这个名字是很高的。为什么要派这么一个人进去？他要干嘛？他要负责的是什么？你要知道，在当时有很多部门都往里面进，在整个的在当年50年的前后的时候，真正拿到了最佳的这个情报，而且后来又被验证是非常有效的啊，在打海南岛的时候得到有效的，是谁呢？是于飞情报组。这于飞情报组是晋察冀派出去的啊，他原来是这个冀中军区地工部的，后来他是晋察冀社会部的啊，晋察冀社会部派出去的。而且他去了以后，于飞这个人回来了，就是主要的这个领导人逃回来了，所以于飞这个组算是成功的啊。他们就是一种战术情报的军事情报的这个获得。那么他也是同样，他作为中社部进去，他也是要获取军事情报，而且后来按他的供述的话，他主要是要拿国民党的海空军的这样的一个情报。那么接下来就出现了一个问题啊，就出现问题。为什么要派这么高级的一个干部，在这个情报组网刚刚起来的时候就进去？为什么我们在情报界里面，大家可能很不了解很多事儿，就是情报界里面，你不能说是为了保领导啊，你不能说是为了保领导，好像说的你谁做的越高，好像谁的保护就越好，不是的，因为你做的时间越长，你接触的层级越高，你所知道的秘密就越多。你一个人的损失可能顶得上下边700-800个人的损失，所以整个这个组里面，为什么就派了他去？这是完全说不通的。而且他和王世坚啊等等的这些，包括这些其他的中社部的这几个副部长还不一样，他接触的党政领导人的这个面很多，他的工作范围也很广，因为你要知道他是组建民盟的，民盟的那一套他也知道，他过去啊搞这个学运他也知道，中社部里面的情报口他也知道，他在东北做情报分析，情报的来源于哪里他也知道。所以这件事情就是你把这么一个人派到这么一个危险的地方去，而且这个地方他自身所属的这个情报网还不稳定、不成熟的情况下，我自己能够想到的唯一的想法就是认为台湾马上就要解放了，每个部门、每个情报口都希望在里面所谓的做出贡献，所谓的在这个里面分一杯羹，表明我很重要。我除此之外想不到这一点，因为这完全不符合李克农中社部还有周恩来他们过去中社部的这套做法。他们原来在抗战的时候等等的这个设点啊，包括在解放战争刚开始的时候设点，它不是这样的，不是这么草率的。洪国士虽然不是中社部的，就是因为对他中社部那段还没有解密，虽然肯定不是中社部的副部长，但是他在中社部里面的职位啊，绝对是史主任以上。因为中社部没有处，他的中社部他一般不叫处嘛，他是室啊，中社部地级室。所以像他为什么要派他去啊？这是第一个问题。那我个人感觉就是
感觉台湾马上就要解放了，要征攻了。第二件事情是关于他去以后被捕的最诡异的一件事情，什么呢？所有的高级干部被派进这个一个不明区域的时候，都要有先导队、先遣队，然后进行布网，然后这个布网要确定这个布网是安全的，有了基本的基础以后，这个高级干部才会进去。蔡孝乾就是这样，蔡孝乾进去之前，像陈志明这些已经洪树坤这些人就已经全部都进去了，而且在里面已经发展了组织以后反馈回来的消息一切都稳定，然后通过这个双重的这个检验，表明中间没有叛变者，这个时候蔡孝乾才进去。那么同样在更专业的社会部的这个里面也是如此的。这个洪国士呢，并不是直接就进去了，啷不啷当就进去了。洪国士前期跟他一起进去的这些派进去的人员，大概是在49年的初2月还是3月，就派进了这个台湾，和在台湾东南长官公署下面的参谋叫刘全。哎呀，现在这个年纪大了，有时候这个名字到这儿，他是刘全仁吧还是什么你们可以去查吧。他是国民党原来的一个上将刘多全的儿子叫刘全什么，是个上尉，然后和他接上了头。然后这个人呢，就给了他们所有的这个军事情报，然后他们这个军事情报呢，通过几个月以后又送回了香港。这个时候这个洪国士呢是在香港等待，他们到了香港以后，通过研判这些情报是真的这个刘上尉的这个情报系统呢是完整的。在这种情况下，洪国士在11月份正式在香港进行准备赴台，12月10号进入台湾。在进入台湾之前，洪国士出行的时候，对他的这个，他在出行之前4、5月份的时候那年的4、5月份的时候，他在北平分别见了陈云见了董必武见了李克农都对他交代了工作，还见了周恩来所以他走之前他是见了一圈这样一圈的人都在这里面，所有的情报口的领导都跟他见过面了。你们就可以想而知，当一个情报人员被派出去的时候，所有的情报界的大佬，包括他不是情报界的，像陈云以前曾经是他的老领导，都和他亲切会见，鼓励这个为人民再造新功。你们可想而知，就是这样一个人，我们先不说他的政治地位，他的交友地位到了什么程度？这符合情报工作的派出原则吗？这不符合。所以从上到下对于他去都是属于一种，你去完成了，站住了以后，你就是功臣，我只能这么去理解。所以从这点上来说，中社部也好，李克农也好，周恩来等等他还见了叶剑英等等，这些人都是有对他的最后的把这样一个人实现在了台湾是有组织责任的。那么他去了以后呢，犯了第二件匪夷所思的事情。这件事情没有任何一个人讲得通。台湾方面的警总的审讯记录里面表明，这是一个非常愚蠢的、非常低级的错误，他违背了所有情报工作所应有的原则。可是洪国士他的地位，包括他在国民党期间国民党统治大陆期间，他所做的那些学运，他所做的建立民盟，他建立自己的这个情报公司他包括这些做这种，他不可能不知道。一件什么事情呢？他12月10号到了台湾，那么在15号前后，也就是5天多5、6天的时间，他去台湾空军基地找一个机械师叫杨文亮。
他去找这个杨文亮啊，然后呢见面聊了聊啊，双方说了说啊，他以前的同学宋德明啊就是介绍来的，然后呢就开始希望招募他进入自己的组织，就表明了身份。这件事情为什么匪夷所思呢？他是整个红国士小组、红国士情报网的最上头一头。如果要是去发展一个新成员，怎么可能由老大去发展呢？一定是下面的先去接触。我们正常人都知道，你要防备这个人反水嘛，你要防备这个人是有假身份嘛，你要防备人这个把你告发嘛，要通过层层的考验嘛。电视剧的导演、编剧都会这么写的。而且你刚刚到啊，你10号刚到啊，15、16号你就直接去找，明显你也没有告诉你的底下的情报网的人代替你去找，没有这样去做。那么也就是说，有人说这个组从红国士进入到他被抓2个月就完了，但是对于我来说，他只在里面待了6天，他只有6天是安全的，6天之后一切都是别人陪他在演戏。因为这个杨文亮，他在到了台湾以后，就向台湾的情报机构全盘托出了过去宋德明对他说的一些话。他在那个时候，他实际上已经是台湾情报系统，尤其是警总下面的情报系统的一员了。所以他也没有想到这样一个人来去接触他，所以台湾刚开始以为这是个小卡拉米，不是个大卡拉米。台湾的做法是比较谨慎的，所以国民党呢，他是把这个说我还有一些朋友啊，把剩下的叫陈其啊，还有一个叫包文友成立了这3个人，这3个人全部都是台湾的特务来加入了组织，然后表现得非常好。他们3人就成了红国士亲自领导的小组，就是他在他原来情报网之外，他自己亲自领导的小组。那么随着他们的接触越来越多，台湾就知道这个人他不是个小卡拉米，他是一个派到这边的最高的情报头子。但是他还有什么同伙呢？不知道。于是就在2月份陪他演了一出戏，因为知道他的身份证有瑕疵，他的身份证里边有瑕疵，因为那3个是他等于说是我在这亲手拉的小弟嘛，已经跟我混得很熟了，我很信任他了我的这里面东西也被他们也看过了什么，他们知道有瑕疵，于是设计了一套方案。在这个时候，他原有的那套系统是根本没有启动的，这个包括这个刘上尉的这条系统都是没有启动的，这套系统还是安全的。所以在50年2月份的时候，他们演了一出戏，就是在基隆火车站。其实在那个时候，他这个红国士呢，他作为一个老情报，他感觉到周遭有情况不对了，所以他在对他的交通员刘文典的这个通话中，他告诉刘文典你赶快走，我这边不安全了，赶快走。这是头1天，第2天他就被捕了。刘文典还没有走的时候，发现他被捕了以后，冒险给这个香港发了一份电报，通知这个小组全部被捕。所以这也是刘文典，包括刘文典后来逃到了台南，去在一个洞穴里面跟这个王耀东坚持了这个小组里面另外一个人王耀东坚持了这个4年最后被破获，被卖，然后54年被捕了以后，59年被枪毙，然后最后在88年的时候确认他是烈士，他没有出卖同志然后这个因为中间有几年嘛，说是一个长得特别像他的人在香港乱窜说就是扰乱这个心神，说这个反共一些事情那当然了，这个东西是真的他还是假的我们也不好说，因为台湾内部的说法是说他们反向应用了刘文典，
但是刘文典呢，到最后没有利用价值了，因为他到香港没有引来什么人啊，最后就把他给枪毙了。所以刘文典到底是什么还不是很清楚，但是他是被枪毙了。所以刘文典的后人呢，一直在呼吁，最后就给了他一个烈士。他也发现不对了，他不是一个白痴。然后在这个火车站的时候，就陪他演了一出戏据台湾那边的资料讲呢，就是很多人啊，找了一帮人来扮演这个街面上的小混混啊、游杂人等啊，然后搞了一次台湾警备司令部的这个扫除这个乱象，把火车站的那些人全他妈抓了。抓了以后挨个审身份证啊，让你这个有认识人就交保，没认识人滚蛋。然后就最后发现他身份证有问题，然后说你交保吧，那你有没有保人呢？所以在这个时候，他以为自己就是在例行检查中间出的事儿，就把他原来的那条线叫一个人说出来了，然后又一个人说出来了，然后他说保人保了一个说不行啊，我们找不到啊，实际上那边铐起来了，然后又找一个。所以他就在这个不知不觉之下，就把他原来的这些人全供出来了，把这社会部的这条老线给供出来了。所以在这儿就有一个问题，他是一个老情报，他是一个专业的情报人员，专业的间谍，他为什么是什么让他有如此的自信？他不认识这个人，在一个完全陌生的地区，他落地以后几天他就去见那个人，而且他去见那个人以后，他还直接在当天就表明了自己的身份，拉他入组织。谁给他的信心？现在对外说都是说他这个人的同学宋德明在这个情报组织里面跟这个洪国士很熟说我有个同学是已经心向革命了，我已经基本做好工作了，你去把他拉进来。我觉得不可能，任何一个人。我们想到任何一个人，他都有保命的本能。就是我遇到危险的时候，我第一件事情，我是在安全的情况下，我再去做一件事情。是什么让他有如此大的安全？只有一种可能，就是中社部派他出去的领导同志告诉他，这个人是我们已经100%肯定的人。其实可能中社部的这些领导并不知道，这个人到了台湾已经自白交代了。只有这一种可能是这样的，他相信了他的头，他的领导。所以这是中社部的一次惨败，主要领导人到那儿以后6天就掉进了人家的圈套，而且是自己掉进去的。所以这个小组后来送回来的所有的情报都被判定为无效，就是不能相信，不可能相信。然后洪国士这个人呢，关键是5月份就破获了吧，然后9月份才把这个事儿说出来，然后在国庆节的10月1号的那一天枪毙了9个人。然后这个时候呢，台湾警总的卷宗上并没有写洪国士案，写的是这个刘上尉的名字，叫刘全什么，我还是记不得，就是写的是他的名字为什么写他的名字呢？把洪国士摘出去了，因为洪国士被策反了。洪国士被策反了的原因呢，还有一个就是台湾需要他这样一个人去了解中共高层领导人和情报组织的全相。他要了解情报组织到底横向是什么，因为他原来在中社部的位置比较高，而且他相对来说他做过情报分析，各个地区的情报来源他都看到过。也正是因为这个，也正是因为他被捕，台湾才捋清楚了到底当时有多少条线，有多少个部门向台湾派遣了这个情报人员，所以这样做工作的时候就相对有的放矢了。就是洪国士这个事。那洪国士有没有叛变呢？我们这么去讲，你要说按照普通的大老百姓的这种说法呢，他是叛变了当然有人说他没有供这个刘文典，他说刘文典回香港取电台去了，其实他应该知道刘文典那时候还在基隆这个不能这么说，他可能以为刘文典确实头天他跟刘文典说了以后，刘文典就真走了呢，他在哪儿他也不知道。从台湾方面的资料来说，他
同意，就是这个他自白了以后，自首了以后，当时10月1号发了一个他的自白书啊，然后把他和这个李克农的这个照片啊等等都放在一起，所以这是给了李克农一个大嘴巴，这给了中社部一个最大的嘴巴啊。那这个在这个整个的这个过程就会比较难堪啊，让中社部非常的难堪。然后洪国士呢，后来就去那个绿岛监狱那边去做犯人的这个策反工作。1951年，把残余的省工委又进行了第2次的这个抓捕和侦破之后呢，据说洪国士还策反了一些人啊，就说服了一些人啊，说服自白，表现一直很好。然后台湾一直在盯着他，盯到什么呢？1958年呢，把他给调回来了啊，调回了台湾本岛。是蒋介石亲批啊，他已经认为可以是同志了，对他的称呼呢，里面就叫洪国士同志，已经不是这个运用人员了。然后让他呢在台湾警总警备总司令部警总任这个新战教员啊，新兵训练处的这个教员，的级别呢相当于文职的这个上校。然后在1960年呢，他更进一步，他进入了中六组啊。台湾当时的这个党部有个中六组，后来的陆工委就是大陆工作委员会，蒋经国直接领导控制的啊。他就是对大陆的所有的情报分析的总头啊，总指挥。中六组，他在中六组的匪情咨询委员会呢当上了委员，这个就说明非常的。对他的级别非常的高了。然后1961年他突然离奇死亡了，他的离奇死亡呢被发现在淡水河边啊，死亡呢他这个人被肢解了。据说当时是说法医说这个人呢这个人就是死前窒息的可能性比较大，就是勒死的闷死的，这样可能比较大。当然坊间也有说法他是被车撞死然后肢解的，总而言之他是被肢解的。那这种被残忍肢解的方式呢，一般不像处决犯人。你比如说这个顾顺章已经是知道他在这个后面要组第3党，后来被秘密处决也没有对他进行肢解，这种肢解更像一种复仇这种报复。所以中共呢后来是说呢，这是国民党干的，国民党将其残忍的杀害了觉得他有些东西没说全仍然抱有这个对共产党的这个心思，没有说全。但是国民党方面呢，他的历年考评对他的监视记录历年考评都是优没有任何问题。而且他到后来的职务，在台湾的职务也是越来越敏感，他接触的台湾的情报呢也越来越多。他还不像那个蔡孝乾虽然他最后是少将，但匪情咨询委员会，但他都没有到中六组他没有去接触到最高的这个情报的这个口，就是战略情报，还有一些高等级的领导人的这种情报，他没有。洪国士，那么在当时台湾的3大特务头子的特务系统里面，一个是这个保密局，就是军统，一个是调查局，就是以前的中统。这2个呢其实都是有这个反共的这个资历在的。而警总就是警备总司令部，就是军警宪特，就是原来宪兵的那一片他拿得出手的就是洪国士，所以他在警总是很受重用的中六组对他也很青睐的，所以中六组和警总对他们是不会下手的。而保密局和调查局呢要对他下手呢，第一没有太多的这个理由，他不像那个顾顺章涉及到之间的冲突里面，他为人非常低调到后来的社会关系也非常简单。那么只有一种可能就是这个，如果不是他在外面也基本没有仇家，因为他被关了，他被监视记住了8年嘛，然后后来58年以后才出来，然后他基本上没有这个仇家。那基本上我个人的判断就是说被共产党这边除奸了吧，就是等于是干了这种复仇嘛，这种可能性是比较大的
当然有小概率是说他得罪了什么人啊，当时一怒之下激情犯罪是有可能的，但是绝对大概率就是被共产党这干了。也正因为如此呢，在当时的情况下，给他除了发了讣告以外，警总还为他办了追悼会，办公开的追悼会，这个也是有报道的，这个是非常少见的，这是比较少见的。你比如包括这个，如果真的是被国民党内部处置的，比如说顾顺章啊什么的，是不可能给他开追悼会的。在追悼会里面，还对他的评价还是叫洪资义，他是警总的高级资义嘛，他是警总高级资义，然后洪资义国士同志啊，就这个台湾的叫法是这样来写的，所以把他作为一个忠诚的国民党党员这样来进行追悼的。所以你要说他叛变了，他是叛变了。那这件事情呢，就说明一件事情，在这个当任何在情报这个圈子里面，当你一旦开始急功近利，一旦开始把这种政权呐、功劳放在了这个情报的基本安全原则之前的话，那等待你的必然是灭顶之灾。所以红国士案在大陆基本上是不允许谈的，哪怕后来纪念刘光典说他多么坚强，在那个墓地里待了4年，对于红国士案也是一带而过，因为红国士案是 CCP 情报界最耻辱的一次失败，6天，主要的领导人进去宣告这个情报网建立之后，6天就完蛋了。这是我不知道还有哪个国家的情报界出过这样的问题，但是这种事情反正是匪夷所思吧。但是也只能在那个环境下，在那个当你要改朝换代，想有从龙之功的这样的情况下，可能才会发现。